如果说要吃牛排，苏州人第一个想到的就是斗牛士。这家餐馆以牛排为主打，肉品的筛选极为严谨，刀工、火候等掌控也十分讲究，以肉质鲜嫩、配菜可口，在顾客间好评不断。餐厅供应多种部位的牛排，包括剔骨、菲力、双酱等，一应俱全。还有主厨特制的炭烤小蜜牛排，讲究分量与口味的超值牛排等，每一种都经过精心料理。此外，牛角、蒜香等餐前面包、季节鲜蔬沙拉、罗宋及奶油浓汤等餐点的味道也毫不马虎，再搭配蛋糕、冰淇淋和焦糖布丁等各式甜品，让人从头满足到尾。